在其中，五一天出席2023年台湾国际蓝电宣传记者会以独眼龙的造型出现。原本也准讲这款装扮受什么效果，其实是市长最近有熬夜伤忝生目到遮嘛。伊和暗时紧急看医生，医生建议加休困打纱布防止感染。不过市长行程嘛是满，接续个广告满到甲地方青龙做回来宣传又回归并文旦产业。记者访问时嘛，借此提醒大家注意目睭保健，身体第一。这个就是自己健康的重要了哈，就是有时候我们太忙熬夜哈，或者太晚睡，有时候就免疫力就下降，就长针眼了哈。真的不是看了不该看的东西哈，真的是这个是熬了不该熬的夜哈。所以说我们还是希望说大家把自己身体健康摆第一位，没有健康什么都没有。其中有一天，除了替地方农产业代言，也要带领9间餐店的厂商等农产代表队出国到日本参加3月7号东京国际食品展览。所以希望出发之前赶紧将目睭治疗好，为台湾农业开拓国际通路。台湾新闻管制采访过的。